万峰林是贵州旅行坚决不能错过的一个5A级景区。你听这名字就能想象出它的样子，万峰嘛，这里窝头状的山峰连成了片，是中国喀斯特地貌的天然博物馆。这万峰之中的纳辉村也是中国最美乡村的其中一个。我们来的稍微有点晚，水稻正在收割，但还行，稻田里金色的丰收景象还在。疫情期间，万峰林景区一定要3天3检方可进入，没有任何商量余地。我们也就不着急了，先找个舒服的地方塌下心住下来。这家印丰客栈就在八卦田的对面，条件不错，也很有情调。安置利索以后，村里和周边先转转吧。